Hi guys, I want to introduce a student who's from Nigeria and was studying in the southwest of China. She was studying Chinese language and literature. And in this video, you can see her speaking in the graduation ceremony in Chinese and check out the reaction from the Chinese people. 尊敬的领导,老师, 亲爱的同学们, 大家好。 我是国际学院一九级汉语言文学专业的陈月。 来自尼日利亚，很荣幸代表2023届全体来华留学毕业生发言。大家也许会奇怪，一个外国人学汉语就可以了，为什么还选择读中文系？蔡中文系学什么？怎么学？学得怎么样？其实当时选择这个专业，我也很茫然，不仅要掌握汉字，还要掌握由这些汉字组成的诗词歌赋，我容易吗？ 但我很快发现，生活在西南大学学古诗一点也不难。下雨时，走到玉兰花下，我感受到了夜来风雨声，花落知多少。起风时，来到樟树林，我明白了鸟鸣山更幽，蝉噪林雨静。春天，漫步承德湖，我看到了碧玉妆成一树高，万条垂下绿丝绦。 秋天抬头看到银杏，我体会到了清空以后白云上，便引诗情到碧霄。感谢母校，让我在诗意的校园爱上中文，感受了中文之美。西南大学给我打开了一扇门，让我从此走进迷人的文化世界。从孔子到朱熹，从李白到苏轼，从汉唐边关到今天的一带一路。 我像当年乘船来到中国的钱塘市一样，深深地被中华文化吸引。我也像当年骑着骆驼走在丝绸之路上的使者，因为热爱，所以想将这里的文化带向世界。在“一带一路”的宏伟建设中，在讲好中国故事的号召下，作为一名留学生，我深感自己的使命与责任。在西南大学浓厚的文化氛围中。 我加入了留学生诗词表演社团，和一群志同道合的同学参加了各种活动和比赛，获得了无数奖项。2022年，我们获得了东盟艺术节诗词朗诵一等奖，这是从全球25个国家120多个作品中脱颖而出的，只有2个一等奖。 足以见我们西南大学留学生的实力，也足以见西南大学的实力。你们知道中央电视台的中国诗词大会节目吗？你们参加过吗？那我要骄傲地说，我参加过。2022年，我站上了中国诗词大会的舞台，与立波、康震聊李白。 还现场背诵了《将进酒》，君不见黄河之水天上来，奔流到海不复回。君不见高堂明镜悲白发，朝如青丝暮成雪。当我背诵完，全场掌声雷动，感谢母校。 是母校给了我站上舞台的能力和勇气，我爱西南大学，从一个汉语都说不好的老外，变成了能流利朗诵唐诗宋词的西大学子。我不想快乐的时光变成春花秋月何时了，往事知多少，所以我选择留在母校读研究生。我将继续在这里探索传统文化的魅力，汉阳文化传播的能力。 优秀灿烂的文化不仅是中国的，也应该是世界的。期待有一天，通过我们共同的努力，能让中华文化变成久望里风鹏正举，变成天生我材必有用，变成天下谁人不识君。谢谢大家。 And it's really cool and interesting and also inspiring to see how a foreigner can speak Chinese, and I also hope it can motivate some of you guys. And so you can check out
some of the highlights in this video, and also you can follow her. The links are in the description on Twitter. And also, if you're interested in studying in this program, check it out on China Admissions online platform. Cheers.